寒流持续的发威，南台湾的高雄低温下探到只有11度。凤山有一名工人昨天午休起床，上完厕所之后突然失去意识昏倒了。虽然同事紧急将他送医，不过仍然是回天乏术。而这两天低温在全台已经造成了82个人猝死了。救护车站人工 CPR 不断运作，倒地的工人在担架上几乎没有反应。这起发生在高雄凤山工地的意外，虽然立即送医，但仍然回天乏术。低温啊，造成起床之后啊，然后就突然昏倒了。现场我们就已经评估出是没有生命真相啊。有心脏病史的60岁工人11号中午起床突然倒地，工地的同事只能报案将他抬到一楼，但终究来不及救回。这波寒流强劲，急救人数大增，但两天内仍然有82人不治。卫福部再度力推 AED 急救，因为一年之内9起案件中就成功救回7人，其中刘先生就是个案例。在电梯里面就昏倒就没有意思了。其实很单纯，就是想办法尝试的去挽救一个生命。当时救援成功的梁先生事后接受表扬，相当谦虚。目前全台各地已经设置5000多台的 AED， 但还是没有办法完全深入各个死角，因为急救案件随时随地都在发生。但如果能够操纵 AED 救人，只要能争取1分钟，就能争取10%的救回几率。